上60歲嘅日代，唔係了唔得到主案，等到係第二人生嘅開始。白羊同學會都係要同大哥大姐向下挑戰唔識做過嘅事情，實現透過嘅夢想，潛進深度嘅熱情同期待。準備了，佢能向下展開一場去拍的追夢旅程。頭擺我一個人全心點點睇到卡發福相，關係嘅安親嘅生活議題，無想多講嘅嗬。教育啲學生嘅時節啦，讀到一條個樂聽佢真心情，本來對我嘅學生嘅係有我自家增加，佢多快樂，無形中嗬係聽到嚟嗬嘛佢快樂。過去總是忙着事業，卻沒有想到一個真心分享給好姐妹的興趣，成為彼此間最引以為傲的成果。謝謝郭老師的高超教學方式和修為，讓我們姐妹能凝聚在一起。學畫了這麼多年，還樂此不疲。我們不止面相改變了，而且還感覺越來越年輕了呢。在國外居住了數十年，很慶幸的回來後還能交到好的朋友，跟他們不只是一種一起購物逛街的交情，而是還可以一起研究佛畫，互相激勵的閨蜜。而郭老師的鼓勵就是讓我們友情更緊密的關鍵。我到了中年，事業有成後，我就開始追求着自己的生活，但沒料到從小就沒有美術天分的我，竟然畫出了興趣。這麼多年來，不管再忙，每週一定排出一個學習的時間，在畫室裡面大家一起學習，分享心事，這就是我最快樂的時光。一隻嘅黑灣花嘅一隻羅沙旗，睇下嘅羅沙旗地方邊度一位各位話繪畫嘅欣賞哦。一擺位擺放嘅呢，除了以外，還有一個三妹、四妹學生嘅。不過佢呢應該係個平靜嘅人錯，冇唔錯啦。唔過聽講佢呢上課學非常多嘅小生團樂趣，我嚟擺放佢呢。郭先生咩？嘿，老師好。啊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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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翠瑩姐，嗨，你好。然後這位是鳳女姐，嗨，你好，你好。好，玉芬姐，好，歡迎，耶！哇，進到老師的寶庫呢。謝謝，謝謝，哇，歡迎，歡迎。覺得法喜充滿哦。我知道三位姐姐好像是每週都會來跟老師學畫，每個禮拜三。每個禮拜三。對，這樣學多久？我大概10幾年，15年左右了，大概7年吧。10幾年前就開始。哎，好特別哦！但是這邊畫，所以老師都是在家裡收徒弟嗎？除了他們，除了他們，老師就不收。在國父紀念館跟中正紀念堂都有開課。那為什麼你們不是去那邊？我們家 special 呀，我們特別。哇 ，VIP 呢？剛老師你都會開始學一個佛畫嘅咯。嘅靈異轉嗬，變入，你要畫嘛嘅，反正那都為櫻花，哎，你講嘅嘛佛像觀音不能創作，啊，我本身就基督徒啊。你是基督徒？啊。哦，沒有很認真去基督了，就是什麼拜，哎，對，就是去教會，哎，對，後來就反正就是畫了觀音之後，是才知道說人物裡面最難的就是佛像，
佛像里面最难的就是观音。而且我有听说，连邮局都有帮你出邮票。有，哇，厉害哎！邮册带出国可以用。行动佛堂，一个基督徒可以接触到这，还发展到这样，很特别的哈。所以我就在国父纪念馆展出的时候，95年展出的时候，就是感应到108观音在墙壁上。那108观音呢，在95年到现在，我那张还在画。还在画，还嘛个意思？还在画那张108尊，40公尺。你要画108尊？对。哇，这是亚哈提金行的。然后你说你的108幅都在这上面。对啊，哇，这个100，哇，千手观音。所以你们都很熟，对这些画不熟，因为他不会让我们看的。他会藏起来。今天是托你的，看过一次。你发要佛对一句啊？钱。你要花多久时间？6年。这一幅6年？6年。慢慢来。哇，刚刚安孙要100佛画一句啊？在5年。在5年要画完。现在总共已经有10年了，在5年就15年。画绘画要培养好形象，韩國要有慈悲心，以別業畫走定來畫出尊嚴嘅畫像。郭先生發現要完成100空白木畫，安順還要5年研究，能夠做下完成。今日有機會先來看色彩改歡喜，未係改有緣分。時間小生過一下路到位繪畫班嘅下晝茶時間。郭先生見到下晝頭3點，中國自家就去買下晝茶嘅點心，獎賞一群認真畫圖嘅學生客。今日我有機會跟我路皮等郭先生共下出嚟去啦。老師，你會開始學畫圖嘅喏？韓式如果佢好看那個漫畫書啊，就得聽來紅畫。畢業嘅，都考廣告設計科啦。美術的啦，本牙個安尼，潛力哈，畫美術的潛力畫出來。我想都因為考試考國立藝專，一時冇拖。係啊，因為睇國立藝專嗬，學嘅多幾多東西。但是俺唔知講嘅嗬，因為行畫佛像一條路。侬會接觸到嘅喏，幾幅畫。無意間呐。無意間看到呢佛像公別報紙啊，還有這位印證，過後的話呢，一頭就栽進去。冇想到講啊嗬，侬白學嘅全部都係畫過嘅，可能如果係天注定嘅哦，我係行一條路。咁因為你係行業嘛，係咪有同客家相關嘅元素加入到你嘅一個佛像裡邊？有閒嘅時間啊，閨蜜弄啊。我看下呢，油紙雜位哦，油紙雜位我一個同學啊，也把佢做油紙雜位，畫嚟畫看看啦，嫌棄啊，個效果唔係幾好畫哦。咁你一下係咪紙雜後面會畫佛像啊？會。但是有人講嘅嚇，紙雜冇畫一啲。如果能講。因為嘅係佛像啊，尊敬要尊敬，唔好安尼俾印毒水啦。風吹日曬雨淋嘅。好。耶！用黑的弄掉了。先摇这个，好，请好吃。其他这个老师，我知道，剩下一口给老师。但我很好奇耶，就是你们谁最先认识老师？我怎么会认识？那个知名人物旅游家徐浩平跟我认识之后呢，介绍他来金光明寺看我的展览。应该是有一天我接到徐浩平的电话，他问我说：“他说凤妮姐，你有没有空？”我说有。他说：“那我们去看那个画展，观音画展，那老师画得很棒。”我说：“好，没问题。”然后就一起到三峡。当我一踏进那个画展的时候，跟老师打招呼，我看到老师的第一幅画开始，我整个眼睛是愣住的，因为观音画我们看过很多，但是我这样子绕一圈以后，我真的是从来没有那种感觉。但是老师的画就是可以让我感觉到说，怎么会有这么
以前不会讲，就会讲说这么美的那种脸相，但是现在我们会讲了，就是这么庄严的法相。结果经过大概1年多以后，另外一个朋友告诉我说：“哎，老师愿意为我们开班嘞。”那我就找玉芬，她一口马上就答应。对，他就是我的推荐。那你以前你是做什么工作？要从小时候说起嘛。多小？你是童工吗？以前是在义侠歌舞剧团。哎，我念研究所念到，哦，是哦，那时候台湾的宝冢。哎，对，我在里面3年。那个时候因为义侠要分 A、B 团嘛，那时候我是属于要团长有意帮我变成 B 团的主角，但是后来在里面3年，我就身体不舒服，就一直流鼻血，一直胃痛，所以那个时候大概3年后我就退出了。是压力大，应该是累，应该是。后来我也早婚，21岁就结婚了。结婚以后，后来也就跟朋友就一起开了6家 SPA， 那后来又转型自己开生技公司。那玉芬姐嘞，你被凤女姐拉来，哎，被凤梨感化了。本来是画画的人吗？不是，我不会画画，我也完全都不懂。我是做珠宝业的，嘿，现在已经半退休了。我也跟霍你一样，60岁我就开始学画画，那个学茶道。喝茶我是会睡不着的，但是我为了要学茶，学茶道会让你的心安静。我宁可就吃安眠，晚上睡不着吃安眠。然后有了茶道的这个基础。然后再来跟老师，我们已经跟老师学很久了，因为我不喜欢就是太拘束，因为我们的年纪，我们已经不是用那种教育的，我们是要爱的教育，所以老师正合我们的学习的心态。但是我们上课很吵哎。我跟他认识也要从我2006年从美国回来，然后之后就是有接触到歌仔戏。所以2008年就去当制作人，然后就是接触这个，那因为要推广，推广你不然的话没人知道这出戏啊。然后之后他很帮忙吗？对啊，他们努力帮我介绍人脉、动用资源。对，听起来你们都是事业很成功，可是其实都跟艺术有一点点关联的哈。有可能就是这样牵一牵，哎，就最后认识老师。其实啊，你们说你们上课都很活泼，但老师其实看起来就是严肃艺术家，你们觉得他个性是这样吗？那你看错了。我看闷骚的，你是闷骚型的哦。那你们有故意要把他那个闷骚的，要把他推出去啊？其实我们在学画的这方面，我们是100%的非常的相信专业、敬仰老师。但是呢，他的私底下的生活，他是非常的古板、无趣。本来是这样，对，邀我出去我都不出去，因为太多东西要画啊。对呀，其实这个本身就是自己要该做，因为已经哔了嘛。我刚刚认错哦，你说那个老卡3声5，我刚刚这么年轻的讲哔要听不懂，所以我算很快就 get 到，就是我离哔可能也不远。哦，你们都很有趣哎，但是就没有成功带老师出去玩过，不好带，没有，哎，拍到钉很难哦，南宫里拍到哎，那今天来就我要那个啦，霸王硬上弓，直接说，那我们带老师出去。好，就看你的魅力。客家人，客家人，原来哦。那客家人来，我们可以哈随意聊。好啊，可以没？聊聊。哎，耶！这次啊，很荣幸可以认识老师，还有各位姐姐们。那当然，我们花样同学会就是要一起去挑战一个任务，所以想要问老师啊、姐姐们，有没有也有什么事情我一直很想要去做，然后跟一群好朋友一起去，有没有什么梦想很想实现？我们要来办那个歌仔戏，要100年的那个古装，不要，不要。
扮那个歌仔戏，要100年的那个评古装剧。不要，直接就说不要，为什么？你不想要穿那样哦？感觉很酷啊。太热了，那冷气房可以吗？可以啊，但是那很难呢，尤其你要看老师，他一定不肯，你要叫他画什么修短。关公。哎，会不会其实他肯啊？你那个脚又痛风，又脚底筋膜炎，又椎间盘突出，那你是想怎样？那你对啊反？正就是不要啊。那老师，你不要歌仔戏，那你有想要做什么吗？有什么梦想？想过说要开一个藏经阁，藏经阁就是很大的画室啊，把自己所学的一个传承下去。那10年后吧。你有点5年难把那呢个108尊画完。哦，对，对，要先画完才能5开年。一定可以。那5年后我们再来找你做一集。好，我刚反对，第一就是穿太多会热，所以呢，我的 idea 就是说要穿穿凉一点穿少一点啊，不是比基尼啊。我们来跳扇把好不好？那个穿那个少少的，然后跳舞这样扭，然后老师也刚刚说椎间盘突出嘛，对不对？那或许这样跳一跳，哎就好了。那这样子也可以穿少一点，对不对？就不热，好吧，我是不敢想要不要3838？好啦38一下。啊，再看看吧。老师好像都是不是学生说要什么你就一起？那不能说不啊那也未必。哎，不能说不啊。哎，那2位姐姐嘞，升85， OK 啊，反对呀，正来38。妇女说什么，我们都大部分都会哇，真的哦，我被他吓一跳，他说 OK 啊。 OK 啊，OK 啊，行为。我有认识若琳老师，她跳舞很棒的，请她来教啊。对啊，看她你已经有认识跳不错老师，我们那个亚太残疾协会都是请她教我们跳舞的。那你有跳过升8了吗？没有我们不能做过的事情哦。我没有就什么舞都跳，就是没有跳过38。所以做的哎，都对。可以没？那已经有认识一位老师，我们就去联络他，好，不可以绕跑哦。不会。绝不绕跑。好，来，我们来喊口号，绝不绕跑。好1、2、3，绝不绕跑。第一次还有这样自己会 Q 口号的。升8舞係國際標準舞拉丁舞課嘅其中一個比賽項目，一種力團將結合嘅舞蹈會跳出優美嘅身段，自家嘅眼神重心、重心要穩定，利用重心、背囊、腳嘅肌群相互協調，師傅都能領會出前後將嘅曲線，配合切頭嘅彈性，跳出上上下下、高高大大嘅韻律感。韓國睇牛師傅家下，只有壯觀重心，演出多樣嘅舞步，也會係一場猛難嘅項目。希望各先生同睇下自己能做得順利完成。哇，我没有想到，这在台北东区竟然有这样的地方哎！世外桃源哈。哇，这个教室也太棒了吧！哎，对，来，我们来，而且这个还都是纽约的大师来做的。对。觉得好难哦，感觉我应该不能胜任。哇，要跳385，第一个要穿得很性感，又要扭到很厉害。那我的腰是特别弱的，所以腰才会那么粗嘛，摇也不一定摇得起来。看到老师那么身材那么好，我们都是已经这么一大把年纪了，怕的就是没办法去适应。有没有后悔？困难哦。老师，那因为我们这次是单数，所以就没有办法凑双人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帮我们设计的是单人，单人也可以。就是有 solo 的部分。哇，好大的，我们可以看吗？可以看吗？可以啊。老师表演给我们看看好不好？好的，好的，这样更展现你们的美丽。哇！哦，这样。
因为是我也不一定。高难度。哇塞，大家看了有没有吓到？有，老师，你觉得我们这练得出来吗？绝对没有问题的。好可怕。我抗议，筋膜炎又加上通风，又椎间盘突出呢。啊，真的假的？没问题，我都帮你设计上半身的动作。哦，那下半身是要坐轮椅吗？这不用，他只要做一些 bounce 的东西，没问题的。我今天特地请小琪老师示范给你看，你就安心了。哎，小琪老师，老师示范一下。肩膀动作做一做，睡肩。这没问题。朱老师你怎么会上下？老师你那是护肩操好不好？再来呢，肩膀下面请示范胸口。哇，这个感觉就很难了。这个有点难。有哈。向前不是向所以才要来练啊。所以这会有6块肌哦，会有6块对，我会肌。教你方法的啊，然后还有腹部练6块肌的，来 bounce 什么？这样没有问题。这个简单，这个很简单吧？这个也很难吧这个椎间盘都会变好。哦，哎，好哎，可以，感觉就这样练起来就复健的东西很好看。对，哦，跳舞可以复健，老师不用担心的。那我们是不是就马上开始上课？对呀，可以。加油哦！可以哇！加油啦 OK 今天我们先从肩膀开始练习哦啊。然后刚刚有看到小琪老师的睡肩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们女生也要会。来，右肩向前，左肩向前，1、2、3、4、5。哎，老师做得很好哦。7、8，所以你刚刚都骗我的，对不对？哈，没有他靠上半部的。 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再快去，Go 1 2 1 2 1 2 1 2 1 2 1 2 1 2，会讲，再来够快，好，开始说，我不要，为什么是下面在动？接下来肩膀我们练习完了，开始要练哪里？胸部。所以待会固定这核心，然后把你的肩胛骨往前推出去，把胸骨往内缩，放松。6、1、2、3、4，推肩胛骨，收缩胸骨，推肩胛骨哦，预备，Go！ 1，对，很好，哇！2，要特别照顾老师一下，1推，好，你看哦，2一拳。哇，老师你给人家打一拳，赶快收进去，好，帮我牵上，够牵上，够牵上。老师要穿腿了，要穿腿，还穿腿。不要松懈。够几个？1，哦，就哇，帅，打通任督。好，等一下哦，停住哦。如果有人打你一拳的时候，你有什么反应？呵，气，呵，就过来，挺胸，气嘿，嘿，你老师你的胸骨好哎呀呢，1、2。所以，如果真的有人打你一拳，你就轰趴掉，所以要出去，有没有？然后好吐气，敲放火铃，谢谢。对，嘿，来挺胸，收缩，吸气，吐气，他都没呼吸。直接脸越来越红，胸。放松。哦，有，有，这个很简单嘛。对，教这么久了。对，现在练肚子，好，还有我们还有一个尾椎，掐屁股，这是不可能的事。掐屁股。哦，有，这里肚子用力收缩，尾椎进来。Michael，来，Michael 学生怎么弄？然后，哎，对，有。 1、2、3、4，我看看其他的哦，很好哦。7、8，在森巴舞蹈里面，它会搭配什么？搭配 bounce， 它要不是蹲，这样子很伤膝盖。我们只是把膝盖 relax， 往前放松，对，往前推，
然后膝盖向前放松，对 ，1 2 1 2，有没有 ？1 2 3 go， 哎，老师你要呼吸哦。 change 1 2，哎，表情越来越顺了哦。来，好，接下来哦，我们的臀部要绕圈圈。老师你哦 yes， 有老师把它当画笔，画笔要画个圆，然后加上一点点 bounce， 所以你看，是，就是膝盖可以放松，对，所以你看为什么他们的裙子有没有？会画。爸爸，哎，有了，恰恰，旁边，对，不用咬牙切。接下来我们要开始要练一点点脚步。哦，嘿，它的动作会有2拍里面，如果最基本的是2拍里面有3个步子，所以就会变成什么？右左右，左右左。老师跟着我走哦，好，来右脚预备起，右左右，对，换脚，左右左右左右，对，错啦。左，哇，你看你已经学会向前走了，大概我还记不起来啊。不用记，嘿，虽然他是艺术家，可是他会因为我们这些学生而去改变一些，所以我们都知道说，只要让他一步一步的走，他就会这样子跟进来，对他有这样子的把握啦。大，嘿，换脚，大，对了，右左右，左右左，向前再向前，对，没有，耶 good， 哦，对，这个超级快的传球，跳下来，老师教的很仔细，所以一跳下来，我觉得还好，还蛮简单的。右左右，对，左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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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左，耶！挑战前锋，来，右左右左右左，重心对，来，右左右，对了，哎有了，右左知道吗？左右对，左右左，有最后一个。都对啦，因为有按好的欣赏吼，喺教，应该熟悉啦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再来几个 pose， 所以来，看看我的手，要露出长长的腿哦，老师。有。我以为要开。哎，是哟。Michael 上身，噔，换边，对，然后脸一直盯着前面，要盯着前面。对呀，你就这样，然后再臭屁一点，收下巴。因为讲起来就是连贯嘛，连贯迄个缩掉的吼，一个要练几下摆，安尼都做得来，应该唔会困难啦。骄傲的孔雀哈，骄傲的孔雀就是说，你看，我是有胸肌哦，这边垫起来，脚尖垫起来，脚跟离开地板，脚这边的脚跟那一边，因为他没有接触到舞蹈的这一方面哈，所以我们就很担心他不知道可不可以胜任，但是也是他要挑战的，所以我们会帮助他。哎，对了，请帮我把抓住老师的这里，然后1、2、3，立功，喂呀！对啊，对。老师，你这一个来，你放松，这一个放松，哎，对，哎，对，哇，你看这个抵住这边，180的腿哦，有180的腿，有没有？对，180的腿，对。有没有觉得你有变高？没有啊。也可能都想办法，冇想办法做唔得，一定唔可以同過，跳會練。崩，好换，棒，对，好，那我们试试看音乐哦，好不好？
幼龄先生用基础训练来增加我们的自信同态度，而我们大家牛师傅又展现出认真的神态。体节课结束過後，為到愛趕手趕日，團輔練好。下課過後，大家唔想離開，有能去到公園來練習。像幼齡先生針對各種小蔬菜，一個一個詳詳細細指導，我能講好沒懵亂，上第100個課程。今天是第2次上課了，而且我們就要教完舞序，對不對？是，再下一次就是要成果發表了。对，直接上台了。但是有没有觉得我们少了一个人？最重要的那一位迷路了，圣诞节还没到就迷路了。迷路很久。对，我很怕老师已经到高雄了。但是我们现在没有办法等他，我们就还是先来上好了。因为其实我有点紧张，我很怕我们学不完。你们会吗？会啊，会吗？你这个表情同手同脚的已那你经很久了。们回家有练吗？有练啊，有练吗可是会同手同脚啊。那你呢？你有练吗？有有啊，很认真的在练。很认真练哦好哟那你也有。没有，因为我觉得第一次好像蛮简单的，我觉得应该可以胜任。那没关系，我们今天就把它捡回来了。好对对对对那我们就马上开始上课。嗯好，OK，好好，来，pose 先站好 pose ，1、2、3，大步，好，pose 摆出来，右左右，左停一下，哦，腰转一下，对，再来，右左右左，好，来再来一次啊，好，像1、2、3木头人。先这样子哦，来，1、2、3木头人哦，1、2、3木头人，好，腰转一下，哎，对，现在正常速度哦，加快速度，快快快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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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第一步呢，要有一点夹的感觉哦，咻，这样子有吗？来，我们练一次，预备起，夹，出来，夹。夹出加出 ，yes， 凤姐，我们先来，1 and 2 3，2 and 2 3，3 and 2 3，4 and 2 3，OK， 好，还不错哈，但是有一点点变成是跳恰恰，它是2只脚就夹住，好，所以是啪哒哒哒。有，所以你的位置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你刚刚脚是对的，然后腰多转一点，好，1 and 2 3，2 and 2 3，3 and 2 3，4 and 2 3，对，同样问题同样问题现在你是优雅派的森巴舞啊，1 and 2 3，2 and 2 3，3 and 2 3，4 and 2 3。哎，不错，有点像哦。好，你有跳跃式哦。对你第一个有这样，嘿，对呀，这个是我最难的地方，因为怎么样都扭不过去，很辛苦哎。 1 and 2 3，2 and 2 3，good， 腰转，对，很好，对对对，有了，就是转不过去啊。哎，好，为了让你们腰转，来，我们现在先还有一个森巴，它有个森巴 walk， 所以你看哦，我们的预备来1前1后，来腰转，好，上胸，肋骨用力把它转回来，换左边脚去后面，来收回来，转。好，这是在原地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现在要向前走了哈，哒哒哒哒动，哒哒哒哒动，2个对，然后臀部旁边转1圈，收，好，继续向前走，噔噔噔噔荡，噔噔噔噔荡，好，这里手，咻来了。照镜子的时候，我才发现到说，啊，我竟然是扭屁股的时候是上半身在动的，因为老师他们都是分的上下分得很清楚，只有我就觉得我是整个是在移动的。你上去，对，我尽力了。这里，对对对，这样。所以你看，你这里你的臀部用了多少肌肉？臀部肌肉。哦，你为什么走去平地这些老师？
好，那不是在人给来路吗给老师喝个水。对呀，我以为你到台中了呢。跑到他家去啊。也哈吼，差不多22点的，俺俺呢一到点的上课呢8点半，啊，没有下出字。你呆的，打疫苗就记唔得。哦，结果也哈学来跳舞的哦。好，好，吃看啦。好，不说俺的头都已经先上课的没？啊，老师有安排一个特别 for you， 很特别的动作。好，俺们懂体胎，你会很期待第2堂。听说你也想绕跑，对不对？有一点哦。不准，来不及了，上课。腰赶快推过来。腰酸背痛。屁股撅到后面去。对，好，头右左绕一圈，狂野的啊，手伸出来，啊呀 ，yes！你要把头放松，头顶有没有放松？好，画一个半圆，这都无法度。半圆就好了。你继续做，继续做，继续做。对了，谢谢老师接受我的虐待。嘿，老师蹲下去一点，身体向前，屁股往后。好，预备起走。头，绕一圈，嘿，好多了。对，好多了。他是机器人，我就不害怕了。反正有人比我更难。姐姐，你是做蹦吧蹦吧吧蹦吧蹦吧吧，对。有。这里对你来讲太容易了，我不可能只让你做这样子的。凤女姐，因为她以前我们也知道，她以前就是本身已经有学过舞蹈，所以她的整个律动性跟肢体的线条是比几个姐姐们都还来得好。我给她的舞步也比较难一点点，很难，真的很难。我发现上了60以后哦，手脚哦没有办法并用哎，我发现真的有一点又老了。哒，有了，哒，耶！我起不来。转完是不是这样子？wave 出去，然后收回来，然后这时候肚子收，然后蹲下去的时候屁股砰。Yes。好，啊，你们不要看了别人的就忘了自己的。对，没错。早就忘了。虽然平常时也到阿姐旅游大班都讲上台表演嘅经验，不过一摆成把舞有够难，为到爱追求完美同舞台效果，确实係忙死按難嘅挑戰。對一旦都變睇到卡，仲係睇嘅畫圖嘅個先生，面對動態嘅舞台，韓國係詞窮唔識試過嘅。今日挑戰所得，我路團也到阿姐約好，向下來宜蘭姊妹嘅起飛嘅老素菜，譬宜蘭向下買太陽，向下飲茶，向下談雅風。今天的行程很特別哦，我們練完舞，結果是來 shopping，然後你們還真的很會買呢，買了不可說不可說。那我們上完第一次那個課的時候，老師是不是有偷偷跟你說什麼？他說很煩呢，很煩，為什麼？因為我在想說，他很少出門，他都是在畫畫，那所以有增加額外的活動，他會覺得不習慣。他有在我們的群組裡面有寫，他玉芬有看到，我也有看到。玉芬問我打電話問我說，那老師寫很煩，我們要不要怎樣？我說不理，不理他，當作沒發生啊。所以你們很常一起逛街嗎？最常在這裡，我們最常在這邊。哦，那你們喝咖啡會講心事嗎？會啊，什麼都聊啊，什麼都聊啊。所以你們沒有什麼秘密彼此，因為這種年齡沒什麼秘密啊。不舒服、難過的時候，不吐不快，趕快找一個人訴個苦，也是好事。就是不會說把自己悶。但是你得到的效果不是訴苦，是互相的給你訂個包。然後剛剛玉芬姐說，翠英姐都負責訂，那鳳女姐嘞，是負責訂調解委員會。哦，一個是判官、法院，然後調解委員，法官跟調解委員。鳳女是專門在調解的，
我们这一班里面，她算是班长。那凤女姐都吸收大家的那个负能量，那如果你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你会？她没有心情不好，我很少心情不好，真的，因为我看得很开，所以你不会觉得吸收大家负能量，你要处理。我就不会他是15、16年走过那一段，就开始调节得很好。对，所以他在低潮的时候，我们只有拼命卖，没有别的。你们的低潮的时段不一样。不一样。我那时候刚跟老师学画的时候是低潮的时候，所以我那个画那个十面观音，那个用朱砂画的那一次11面啊，11面观音，少一面。画那个朱砂画的时候就画得很痛苦，画过了以后，然后开始就过自己的关卡。其实所有的负能量，别人都没办法帮你扛，你只能靠自己。对，再来就换他嘛。我走过那一段是大概7年前吧，我婆婆走了，我婆婆跟我感情非常好，所以她走了，我就大概忧郁症了2年，那个时候真的蛮痛苦的。虽然已经7年了，但到现在讲到我婆婆，我还是会哭。感情那么好，对，跟她感情非常好，哇，跟自己妈妈差不多，比妈妈更好。比妈妈更好。我跟她相处的时间比跟我妈妈相处的时间更久。婆婆的用心真的是我感受到。哦，其实我们的组合很巧妙，我感觉我们的特质都是很独立，自己有自己的一个想法。我们是好像是在那种互补的阶段之下，我们的友谊就这样子产生。美丽的观众们，刚刚看了感觉如何？很厉害，好，像个美少女。你有看过他们这种打扮吗？没有，没有哈。对，谁没俺讲啦？我真的是吓一跳，完全看不出来有60岁，我一定要给他们掌声鼓励啊！太棒了！
们好会跳，我的姐姐们怎么都这么厉害？从今天开始，我要叫她们妹妹们。我感觉到鼻子有点变长。我觉得真的是什么安讲，完全是这样。谢谢，要迈入60。我们他们是6年。为什么我觉得你们有一直在强调60？因为我们差2岁我就已经来跳。就过2年。因为他们想进来跳，只是他们那个年纪还不到，我们1、2、3只好被排除在外面。左右开始跳，1、2、3。我知道为什么你们要找他们。他们今天很棒，我有这么一个机会来参加他们这一次的表演，很棒很棒。谢谢谢谢那有特别要跟老婆说什么吗？老婆你好棒哦！很美哦。很厉害。今天有讲什么安讲哈，称赞人家谁来老师，很人刀哦。我们帅哥今天跳得很有动感，对，他在短时间可以跳这么好，很不容易。之前看他做的时候动作还是不是很熟这样子，那今天可以跳到与众不同这样子。女生每个人都跳得很火辣，让我另眼相看。哇，那你们呢？你们自己跳完的感觉？你先说。你现在是脸红吗？没有，不然你欧陆的吼，一点不知道。啊，你今天对自己的表现刚不刚？20分。满分是21分。哦，刚过有兴趣也喜欢继续跳舞吗？也是会有机会。会啊，真的感觉是像昨天哦，我在家里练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怎么练就怎么不顺，但是刚刚跳起来最后一次是不是还好，对不对哈？好，不错哈，不错，这些还不错。我坦白从宽呢，我都回家都没练。我不是骄傲的说我不用练哦，我是真的一直的以为说，真的我跳不来。我骂老师骂的最多。为什么要骂？我就一直骂老师，为什么会无缘无故的为了他而去做了这个事情？我知道我们跳舞的时候，在练的时候，我心里面只有觉得说，只要玉龙可以，我就 OK。主角是你们呢，请你跳好一点，他们来看就看最后的 ending pose。不简单，第一个音乐点根本听不懂，举了右手就忘了左手，举了脚就忘了手该怎么摆。看刚刚跳的感觉呢，有当然啦，上来就有啦，真的大家认真跳下来就有感觉了。那也觉得不错，谢谢你们给我们这机会，那我们达到不可能的任务，完成不可能的任务。除了姐姐还有老师的资质很好，当然也要有很厉害的老师。对，我们来欢迎若琳老师。老师真的超会教呢，哈。对，我们今天难得连师长都有在。好，我们欢迎老师跟师长。谢谢。也拜啊，说是个也上咩贵妇姐姐吼，伊能笨蛋如果发白快乐，伊能来学上班的感觉，唔咩讲太罕见的事情，是迄一个舞吼确实有难哦，对伊呢系一挑战。请本人上唔到嘅迄个先生吼，伊爱给唔运通的人，竟然来学按热情嘅上班吼，感觉我能够从打开伊嘅那一面，我感觉伊对啊，佢从有兴趣哦。故说伊诶，係伊嘅最好嘅證明，冇乜嘅事情係冇可能去做嘅，所以去吃可能也如果變做行業者嘅願望，甚至係興趣哦。在學什麼舞步？好，同学们，感谢你们来，我们再来一次好。好，来准备哦。5、6、7、8，肩膀靠近3、4，尽量走去8。哦。